我们的链接里加上这4个字轻松爆单，而且官方也出了通知，从4月5号开始就正式生效了。现在市场上起量的已经有人在用了。那么今天我把这个方法分享给你们，一定要点赞收藏，分享给你们那些做电商的朋友们看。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多多的通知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功能升级，从4月5号开始，新客立减将更为首件优惠，而且优惠名称也会同步为首件优惠。你是不是认为只是升级个营销工具它就可以起量吗？首先，营销工具升级发通知的很少，而且这次是针对所有的商家发了这个通知。那么我们要怎么做呢？首先，在我们的标题前面4个字要加上首件优惠，主图能修改的也修改为首件优惠， SKU 里也加上首件优惠。等到4月5号的时候升级完成，那么消费者看到的是什么？打开你的链接，没有了新客立减的标识，而是首件优惠的标识啊！我们已经开始修改了，来带大家看一下我们修改完的数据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看一下时间，3月29号，这个已经是开始在修改了啊。这是另一个店，直接带动订单量上涨，而且这个还没有完全生效。所以说大家赶紧修改，不要到时候你抢不住机会了。在线上还有什么问题不懂的，粉丝群，只要内容做得好，自然留言随便搞。